今日想跟大家谈论地价走势。近年政府的卖地速度减慢，夏季仅有两三幅地会出售，因此我们对地价的评估都有调整。近年的中美贸易、英国脱欧，再加上社会运动，以上种种因素都会影响地价。但为什么这些因素会影响发展商的出价呢？发展商都是各自计数，上年开始有空置税，如果是兴建豪宅或大型住宅，出售的速度比预期慢的话，变相空置税有机会加入发展成本，亦会增加发展商的持货成本。在建筑成本高的情况下，在以上多方面计算后，如果出售速度变慢，成本都会提高，在多方面计算下会影响地价。近年一手楼市主导市场，二手楼相对疲弱，但一手楼去货的速度都在减慢。从前一二手成交一年有10万宗，自从有楼市辣椒后，即2013年后，每年约有6万宗。去年僅錄得57000宗，估計今年一、二手成交共有58000至6000宗，一手大約佔30%。相信今年下半年的地價會相對平穩，但一些地面積特別大和風險因素高，可能會有約5%的折讓。